我们在大学中学习的马哲里面曾有这样一句话，劳动属于人类的本质属性。而本山大叔的经典小品《红高粱模特队》当中也提到了劳动者是最美的人。诚然，从马克思主义哲学来看，劳动决定了人的属性，人又通过劳动改造了整个世界。在中国有个成语叫铸剑为犁，讲述的就是古人对战争的反思和劳动的推崇，国外也不例外。第二次世界大战为参战国留下了摧毁世界的力量，其装甲部队规模更是达到了历史巅峰。在英国仅通过租借法案获得的各型 M4 谢尔曼坦克就高达17181辆。战后随着直接冲突的降低和坦克技术的更新换代，大量二战时期的坦克变得落伍，迅速退役。这些过时坦克就成了战后的一大问题。二战当中，参战各国装备了数量庞大的装甲部队，主力坦克都是以万辆为单位生产。美国仅各型谢尔曼坦克就生产了4万辆，其中 1.7 万辆通过租借法案到了英国人手里。而苏联 T-34 坦克的总产量也高达 3.5 万辆。通常情况下，坦克这种重型军事物资的退役无非就是三条路：封存、卖给他国、拆了炼钢，或者是改成其他车辆。首先，伴随着苏联 IS-3 冲击之后，谢尔曼由于装甲和火炮技术的迅速落伍，导致封存和卖二手的选择余地不大，除非卖给私人，回炉又过分浪费，因此最佳的选择反而是改装。英国针对谢尔曼的改装，在军用领域有二战时期的霍巴特滑机坦克，为了诺曼底登陆特别改装的工程坦克。民用领域最著名的就是本文要讲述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霍巴特滑机坦克是英国在二战时期为方便诺曼底登陆而从各种坦克基础上改装的工程坦克，可以看作现代工程坦克的始祖。图为用谢尔曼改的海滩装甲回收车。罗伯特·克劳福德父子公司是英国林肯郡的一家主营农业和农用机械的公司，主要的工作范围就是接受政府、公共团体和农场主的雇佣，利用自己手里的几台农用拖拉机或者是老式蒸汽拖拉机拖住犁去开垦荒地耕种，尽可能增加粮食产量。早期英国的拖拉机长这样。在二战当中，尽管大量男性劳动力参军，克劳福德父子公司还是把街道的农业担子干得井井有条，极大地保证了当地的粮食需求和食品安全。不过到了40年代末期，随着需求的增加，原有的农用拖拉机和蒸汽拖拉机开始落伍，开始逐渐难以满足订单需求。摆在公司老板罗伯特 H 克劳福德面前的就是两个选择，第一换机器，第二失去订单。克劳福德既不想失去订单又没钱换机器，此时英国军工企业在二战中损失惨重，导致很多机械厂恢复生产之后造的农机都很贵，陷入了两难的境地。更落伍一点的蒸汽拖拉机长这样，又大又重不说，效率环底下。当时克劳福德公司就是拿这玩意种地。1947年克劳福德通过自己的资讯渠道了解了军队正在打算出售过时的谢尔曼坦克。克劳福德的商人嗅觉敏锐地嗅到了其中的商机，尽管此时的谢尔曼坦克面对战争相对过时，但功率大而且不缺坦克的军队卖二手相对便宜，用来替换老旧的拖拉机足够了。于是就在当年，罗瑞人克劳福德通过跟英国军队签订了合法购买 M4A2 谢尔曼坦克的合同。
80年代修复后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这笔买卖只花了350英镑。尽管对于克劳福德这个资本家来说，掏钱很肉疼，但绝对是物超所值。这要感谢根本不缺谢尔曼的英军急于退伍这一老旧坦克。由于讲好了是民用，因此在交付之前，军队就把谢尔曼上一切能作为军用的部分全拆了下来，包括炮塔、机枪和电台等等。此时带克劳福德来看车的英军首长还交代了一下即将交付的这台 M4A2 谢尔曼的历史。他从1942年年中出厂，美国制造，并参加了当年秋天在北非爆发的第二次阿拉曼战役。尽管说不上战功赫赫，但说到底也是个抗德功臣。改装成拖拉机民用并不委屈。刚到克劳福德公司时候的谢尔曼坦克仅拆掉了武器和炮塔部分。收到谢尔曼坦克之后，克劳福德和他的员工开始了针对农业生产的改装。为了减轻重量，拆掉了很多不必要的部分，例如坦克周围用于防护的装甲被大块切除，并为之换装了一个较轻的外壳，发动机上也随之换了一个轻质金属防护罩，还外加了一个更大的油箱，并在车尾焊上了一个拖拉机上才用到的牵引横梁。经过一系列改装之后，克劳福德购买的谢尔曼坦克基本上换了一个样子，尽管还能从一定程度看出是谢尔曼的血缘，但整体已经改成了一个敞篷的农用机械。改装完成之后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最令人有趣的是，对于谢尔曼坦克改装的开销并不大，原因很简单，仅切割拆除的装甲卖给钢铁厂当废铁回收的价格，在很大程度上就足够满足谢尔曼坦克的农业化改装。关于动力方面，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基本保持了原有坦克的动力布局。通用生产的6064型柴油机可以提供375匹的马力，并在传动轴的作用下将动力传输到车辆前端的前五后一的行星齿轮组变速箱当中。在驱动车前的两个主动轮带动履带运动，由于考虑到拖拽农具翻起泥土对车辆排气管的影响，克劳福德专门对坦克的排气管进行了一定的修改，从尾端向上垂直并进行了一定的延长。改装之后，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的尾部延长了竖直的排气管，并在车身下方焊接了一个加挂农具的横梁。谢尔曼坦克原本是车身两人炮塔三人的设定，但拆掉炮塔和上部分车身之后，原本的成员布局就不再适用。为此，克劳福德还专门从其他地方淘换来了一些车辆座椅，并小心躲开了车身左前方原有的控制装置和仪表盘，并排焊在了车辆前端。改完之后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体积小巧了许多，长 5.9 米，宽 2.6 米，全高低于2米，整体吨位减少到20吨。这样一来，对地面的压强和损坏就小得多，而且大马力的坦克发动机也足够满足拖拽农具的功率要求。此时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已经从军绿色漆成了农用的橘红色，还标上了代表罗伯特·克劳福德父子公司的英文厂标 Robert Crawfordson。 农业生产过程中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随后克劳福德公司驾驶驻谢尔曼拖拉机开始了农业生产。由于功率大，因此原有的一个犁被增加到两个，其中一个负责翻动三英寸深的土壤，原有的耕地犁也可以继续使用。在劳作的时候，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可以挂上二档，
用每小时6到7英里的时速拖住犁耕作。耕完一个方向之后，谢尔曼拖拉机就可借助原来的双流传动变速箱实现原地转向。配合工作人员将犁调整位置，就可以快速完成对农田的耕作。农业生产过程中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使用这种拖拉机，克劳福德公司可以在一天之内耕作4到8公顷的农田。耗油量大约65加仑。尽管油耗较高，但此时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耕作效率根本不比同时期的农用拖拉机差多少。再加上功率大，机器可靠，即便是开垦一些土质坚硬的荒地时，也能保证耕作效率。这些都是同时期的农用拖拉机所不能比拟的。战后，尽管英国初期的粮食生产曾有一段困难时期，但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仍可以说为英国林肯郡的粮食安全和产量做出了重大贡献。50年代初期参与耕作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1957年当机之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对比已经恢复农业生产的英国来说已经有点过时了。新式的高效拖拉机也出现，此时罗伯特克劳福德的腰包也鼓了起来。在当年，他停用了这台给他卖力10年的老伙计，并换上了更好一些的农机，不过也并没将这位老朋友拆解或售卖，只是将它存到了仓库里。杂志里关于罗伯特克劳福德和他的谢尔曼拖拉机的故事，不过倒是标错了坦克型号，应该是 M4A2。 时光荏苒，到了冷战后期的80年代，人类开始重新反思战争。在这一背景下，1984年罗伯特克劳福德的儿子小罗伯特克劳福德接手了父亲的公司之后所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将父辈共同努力的老朋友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重新找了出来，重新修缮，并作为英国战后重建农业的标志重新回到了农田中。随后这台改装成拖拉机的 M4A2 谢尔曼坦克被收藏进克劳福德公司的私家博物馆当中。送往博物馆展览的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看样是露天展览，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作为坦克在战后农业生产中的重生，在那个年代里是一件很平常的事情。二战之后的40年代末期，有相当数量的装甲车辆从军队除籍，被改装成民用车辆，在民间重新发挥住自身的作用。谢尔曼拖拉机里有趣的标语，可见那个年代战斗与劳动是时代的主题。而克劳福德谢尔曼拖拉机作为完整储存下来的成果，作为那段历史的见证，他经历了那个年代英国重建国家的信心，传递住那个时代独有的精神力量。